大家好，这是 Sorority Geek 的鼓棒座，那它可以随意轻松地夹在我们的铜把架上面。它有左侧使用跟右侧使用，还有黑色跟银色，总共四个版本。我们来先试试看右侧使用。假定你的铜把架是放在右侧，那我们的鼓棒座就要买右侧的，因为你会这样子去使用它，很轻松地去架住它，然后就是这样子架住，然后你铜把打的时候。你的鼓棒就可以放在右侧，轻松放上去。OK，假如你今天是使用左侧的话呢？OK，铜拔架可能是这样子架，可能是这个方式来架。OK，架它的话，你的鼓棒座就要放在左侧，左侧一样是这样轻松的这样就勾上去，非常的轻松。勾上去之后，然后去调整一下我们的位置，然后假定是这样放，我们的铜拔架放好之后，然后鼓棒座轻松。对，两双、三双、四双半打应该都没有问题。OK，这就是我们的 Swirly Gig 的鼓棒座。